来，文斌会长，文斌会长，轩轩，文斌，文斌会长，轩轩来。找完这就拍照。等一下，你先要拍好。没有啊，再找完两个一起，这样子变。那你先拿着，先拿着，先让他拿着。你找一个。Oh.
因为我知道有三个学校把这个教材是找英语版来做使用，那其实也是接轨国际的一部分。那尤其是可能过去我们在实施的部分哈，就是一个片段结束就没有了，但是我们同时会是持续永久性、永续性的发展，所以已经连续三年来做这个教材上的提供，那我们就看得到这一个这个本身的发展是有序性的，而且可以长久看到孩子的变化，所以非常感谢我们的同济会安平同济会能够把这样的资源提供给我们的学校，不管是在市区或偏乡的小校都能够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好的资源。是，那主秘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为什么在校园里面很需要这一块的挹注？尤其是听说就是虽然是以前我们有公民与道德了哈，但是学校其实也有在推品的，但是这一套教材的挹注对学校来讲有什么帮助？好，那我们都知道，因为社会的变迁跟这个时代的发展都很快，那人跟人之间，其实有时候我们从了数位化，或者是我们的更多的一个科技化的发展之后，很多我们传统或者是我们应该人跟人互动的相对的一些规定，可能在我们的老师或者是我们的同学之间比较少被提及的。那尤其是我们品德教育融入各领域之后，其实有时候还是要再强调回来，就是有一些比较好的经典或者是好的一个教材应用在我们教学活动上面，可以让老师在更发挥他的教学创意跟巧思，把好的这个品德的一些观念再流传下来，而且用新的教学方法、新的观念再教给我们下一个新世代的孩子。OK， 好，谢谢主持人。品德教育分数是一时的，那品格却是一生的。对对对对，那我们现在安平同济会呢，针对品格教育的部分，有着重在小朋友的一个日常的生活。那小朋友在品格上面呢，如果说假设今天小朋友他的成绩很差的话，那我们如果他没有好的品格也是没有用的，所以我们着重除了在在你的其他的分会一起来做品德教育这一块，您是看到怎么样子的一个需要？那我现在最主要是要讲就是其实分数是一时的那品德却是一辈子的。那目前的话，品德教育的话，我们不是要告诉孩子说什么是善恶，不是只是告诉孩子什么是善恶就可以了，而是主要是要培养孩子他有正确的思考与判断的能力，然后在品格教育的熏陶之下，能够做出更正确的判断与标准。那安平同济会主要着重在说，如果今天不是把小朋友的部分在学校的场域而已，我们希望我们借由我们同济会的力量，把这一个善的力量啊，品格教育能够推广到日常生活的实践之中。那您为什么觉得孩子的品德教育要从小开始来做是最重要的？其实我的小孩现在也都还很小，那我们可以知道小朋友在很小的时候我们都不用教他，是巧虎教他一些日常生活的常规，所以有时候我们利用一些比如说悠游自在的这个乾坤小这个部分小乾坤的这个部分，我们利用这种小朋友的力量去改善这个社会。那小朋友看巧虎他会很听话，对我们来讲，我们可能说话不一定他会听。那我们利用小乾坤的这个部分来教导小朋友品格教育的话，我相信能够比我们能够更发挥
置半功倍的效果。是，那您觉得说像您本身其实也是一个会长，您觉得一个品德好的人格其实在社会上是怎么样有正向的力量能够对艺术在社会上的帮助？像你在做这些事情，应该这么说，我们其实现在如果品德不好，那就算他很聪明的人其实就会变成一个高智慧的科技犯。那在做这种科技犯的话，其实他们就是用他们的聪明，那也是因为他们从小没有受到良好的培养，所以就会觉得说我今天就是比较以功利为主吧，或者是说我可以得到我想要的目的，那变成在社会上变成说一个恐怖分子啊，或者是说对社会上来说是一个有害的人。那如果我们从小就培养他的品格教育的话，那其实我们可以减少我们后面可能的小朋友的性向，那包括说他在做任何事物的时候能够做出正确的思考的判断，那就不会社会上就不会有这么多的问题产生，那包括反毒的啦，就是毒品的啦等等，这些都会减少，那也是我们安平社会的目的。跟着我们安平国际同济，安平国际同济会，还有我们台南市政府教育局一起合力在推动品德教育。啊，透过悠游自在以及小乾坤这么经典又这么生动的教法，在落实在孩子的品德教育当中，那看到孩子老师的教学以及四个学校中职学校的实施的成果，让我们乐见到，我们善心人士跟着我们教育基层一起在扎根孩子的品德教育，我们也看到孩子的学习行为的改变。那我们高兴，今年是第三年的捐赠教材的仪式了。教育的推动，我们都知道哈，学习不能重来，成长也不能够等待哈。我们期待跟着我们的善心人士，还有我们台南市政府教育局，一起在推动孩子的品德教育，扎根孩子，成为他们的生活的一个素养的一个能力。那与我们国际同济会跟我们台南市政府教育局一起共好，那也希望成就孩子荣耀古城。谢谢。品德教育有怎么样子的一个善举？我非常感谢同济会提供我们品德教育的教材，尤其今年又提供配合当前国家的教育局的双语教育，那这里面的双语教材，不管是中文的、英文的，为现在国小阶段品德教育的推动，都提供一个多元的教材。尤其这几年，我们在推动过程中，面对品德教育的泡沫化，品德教育的一个动画的教材非常生动，非常有小朋友的喜爱。那这里我们纳入弹性课程，还有课余时间，甚至利用班级的空余时间，让小朋友说，让小朋友变得反应都非常棒。那我想在品德教育的一个过程里面，这样的一个教材运用，对我们未来的提供是一个很大的助力，也是学校教育最大的一个功效。那可不可以请问一下校长，就是在品德教育推广这上面，对全校计分有没有什么点上的改变？其实我们在通过跟老师的访谈对话中，也看得到老师的描述，小朋友在看影片的专注力，在下课的过程中会去谈论小朋友影片的教材的一些情况，那也看得到小朋友的行为，在这样影像的一个的收纳的过程中，有一种潜移默化。过去有一些不当的行为动作，那通过小朋友的一个相对的提醒，我想这个是品德教育里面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方向，融入生活的情绪里面。谢谢。那可不可以在这次计划里面有什么配合的事项呢？那要怎么样去配合的这个？其实这样的计划，我们希望能从点从线从面，希望这样的活动我们在本校能够让这样的教材，让每一个班能够普及化去运用，
尤其双语的教材能够要求我们的英文老师在领域课程里面把它放到补充教材，跟小朋友做对话、做探讨，以及跟学校能够做的部分。当然，这个部分也希望把这一份好的教材能够融到家庭里面，希望亲属能够共学，让爸爸妈妈也能够感受这样的一个教材的价值性。国际同济会台湾总会督导长及也是我们彭嘉南区的前主席魏灿文会兄，大家好。介绍现任区主席郭天玉会兄，大家好。介绍即将上任区主席王秀荣会姐，大家好。我们欢迎台南市政府教育局主任秘书杨志雄杨主秘，大家好。欢迎台南市政府教育局实习校长张宏斌校长，大家好。欢迎大桥国小赖明传校长，欢迎二溪国小甘耀化校长，大家好。退休校长梁庆国校长，大家好。以及竹北校长郭乃真校长。介绍与会代表台南会会长王继东会兄及与会代表，台南女会会长吴无成数学会姐及与会代表，大家好。成功会会长曾阿瑟会兄及与会代表，大家好。安平会后任会长陈萱萱会姐及与会代表，义展会会长萱如慧会姐及与会代表。以上贵宾介绍至此，如有疏漏，容稍后再补充介绍。成果发表，首先我们邀请台南市大港国小储备校长郭乃真校长上台分享。那个今天与会的各位贵宾哈，大家好。好，那个今天哈，因为我们校长他去参加另外一个教育局的会议哈，由我来代替说明哈。那我们大港国小呢，推行平等教育哈，已经很多年了哈。好，那我们因为时间有限，所以我现在就是直接哈讲一下我们有做。我们选六月大。好，那我们呢有做小行婚呢，然后还有又有自在品德教育的这些计划，那我们都是算沉浸式的。好，我们每那个固定的礼拜三早上早自修会有公播版播放给全校看。好，那那个我们是以品德的核心价值跟行为准则的实践，好融入生活当中，让每一个孩子呢就是品德能够非常的良好，然后我们会就是注重校园的文化这样哈。好，那这些是我们全校就是都会共同参与，有一个品德工作小组。好，那我们做的这些东西哈，我们等一下里面会讲。好，那首先呢，这是每个学校都有的，我们有定荣誉制度。好，然后会几点去换礼物啊哈，然后我们现在在筹划大港，我们学校的双语有做大港国际机场，然后我们会规划贵宾室。好，然后可以去里面就是享用，那这些都还在规划当中哈、哦，就是你的券呢可以到里面去享用一点小点心。好，那再来呢就是我们的班级公约哈、哦，这个就是每个班也都会有建立的班级公约，然后我们进行阅读哈、哦，就是利用晨间阅读哈、哦，让孩子潜移默化。好，那这些呢就是我们的班级公约。好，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要把品德教育的观念。好，深植在小孩子的心里面，所以呢我们这里有各班，好，我们有教务处学务处，然后各班级任，我们所有推行的一些艺文竞赛运动会主题这些都会融入。那我们的品德教育的教材呢，我们刚刚有讲了，学务处早上周三早上会全校播放，好，大家一起看，所以是全校执行。那各班呢会自己找时间看小型功课，悠游自在。好，我们会利用那个弹性课的时间，各班自行融入。
好，那这个呢就是大家在就是各班在看影片的一些状况。好，我们就是请老师会拍照上传。好，再来就是我们低中高的那个一些不一样哈，低年级我们就是画图写作，好，所以这就是他们的学习单。好，因为低年级他就是识字比较少，所以画图会比较多一点。好，那接下来呢就是中年级的部分。好，中年级的话我就是用大海报哈，然后就是会把那个那个写小卡片写进去这样子。好，那高年级呢我们就是用话剧的演出。好，我们就是晨会的时候，然后就是做品德教育的话剧，就是让全校去观摩这样子。好，节日里面有，好像母亲节的话，我们就是会有那个感恩大圣功。好，那这个感恩大圣功呢，我们也配合双语，好，就是说是拿着大圣功对妈妈大声说爱。好，那里面我们也有配合，就是你用中文讲，用英文讲，用双语讲。那边的话，我们在身心台的话，就是会请那个孩子的妈妈，好，就是到学校来跟孩子一起分享这些荣耀，好，有些志工妈妈她长期为，好，为那个学校服务这样。
也希望能够让我们的社会更美好，让我们这座城市更美好。明年就是台南400年了，那400年的一系列活动，我们也希望有机会跟同济会一起来这个共同来主办，因为其实台南300年的时候我们都还没出生，台南500年的时候我们都不在了，要把握一个历史的里程碑，台南400年，希望有各位也有我们大家一起，谢谢各位，谢谢。所以所有的会员上台跟市长合照好不好？跟市长合照一下，谢谢。赶快速，快速，麻烦大家一下，快速，快速，一分钟合照，麻烦大家，校长也上来，好，快速合照一下，谢谢。安平会全部上来好不好？安平会学生会姐全部上来，好，大家尽量动作快一点，因为会长的行，市长的行程很紧凑哈。没有我们有一个口号，等一下，等一下，30秒。我们有一个口号：品德教育，善念点亮台湾。善念点亮台湾。善念点亮台湾。让司仪讲。好，我们先跟我说，然后后面的话大家说哈。品德教育，善念点亮台湾。品德教育，善念点亮台湾。好，谢谢，谢谢，谢谢，好，谢谢，谢谢，记得来啊，谢谢，谢谢。继续。我们继续请郭淑慧校长为我们分享。来，快点，市长，时间。好，来，市长，你看中间了。